位法师，诸位同学，请坐。请大家跟我一起皈依三宝。阿舍利成念，我弟子妙音，师从今日乃至明存，皈依佛陀两祖中尊，皈依达摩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注众中尊。阿舍利成念，我弟子妙音，师从今日乃至明存，皈依佛陀两祖中尊，皈依达摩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注众中尊。阿舍利成念，我弟子妙音，师从今日乃至明存，皈依佛陀两祖中尊，皈依达摩利欲中尊，皈依僧伽注众中尊。请看《大经科注》第806页，806页，从第一行看起，叹彼佛名。请看经文。闻佛甚得名，安闻得大利，种种供养中，勤修无懈倦。我们看念老的注解。前面我们读到这个地方，接着我们看注解。这第二段，二赞佛号功德，闻佛甚得名，弥陀本愿，从第18到27，这一共10愿，18十念必生，19闻名发心，20临终戒言，21回顾得生，22过无女人，23厌女转男，24莲花化身，25天人离境，26文明得福，27修殊胜恨。那么这是10种，一共10愿，又从第44到48共5愿，44普等三昧，45定中功夫，46获陀罗尼，47闻名的人，48现真不退。那么这5种愿，愿愿皆因闻佛名号，永离诸恶苦，终得究竟乐。例如闻名得福，闻名发心
刚才我们念了文明的人，这几句话的意思很深。啊，念老提醒我们，让我们认识清楚，没有怀疑，阿弥陀佛名号功德不可思议。上面一共说了十五种、十五愿、四十八愿、十五愿里头，愿愿都跟名号有关系啊，所以弥陀名号的功德有多大，有多深，有多广，实实在在说是说不尽的，无法陈述啊。什么人念这阿弥陀佛名呢？在整个宇宙里头，过去现在未来，不是第一等福报他不能念的。为什么不能？他有业障啊，障碍住他，他有习气啊，烦恼深重，这句名号他念不下去啊。所以由这个地方我们就能想到，确实有不少乡下偏僻地方啊，寺院庵堂都有一些念佛的阿公阿婆，他们甚至于不认识字，一天到晚只知道念阿弥陀佛，痴痴呆呆的，你靠近问他，他都是阿弥陀佛，除了一句阿弥陀佛，好像他什么话都不会讲。这种人往往是一般人认为他迷信到极处了啊，殊不知这一节经文念老给我们说清楚说明白了，这是世出世间第一等有福报的人。那我曾经问过一个法师，他是内地一个寺庙的住持，你们寺庙有没有这样的人？说有啊，总有那么四五个。我就告诉他，这样的人我们要礼敬，要称赞，不可以怠慢。为什么？寺庙周围有这些阿公阿婆，你们这个地方平安了，你们这个地方有福啊。福从哪里来？这些念佛人真正有福，谁知道？佛知道，菩萨知道，罗汉知道，天人知道，也有些鬼神知道，就是人不知道，而且就是住在旁边附近的人不知道，甚至于住在他隔壁不知道啊，沾他的光，得他的福，不知道啊。啊，这些阿公阿婆他不愿意别人知道的，以免麻烦，
一句佛号念到底，痴痴呆呆的啊，这几个人诸位细留意，将来必定自在往生。他往生没障碍啊，他念佛功夫到家了，没人能相比。那真的是永离诸恶苦，终得究竟路。得究竟路，往生到极乐世界，得究竟路。我们能够理解，现前得究竟路，我们不知道。现前这些人很可怜啊，跟乞丐一样啊，他怎么会有究竟路？我们没有入他的境界，不知道。入他境界就知道了。他一天到晚24小时，他没有烦恼，他没有忧虑，他没有牵挂，什么都没有，就是一句阿弥陀佛。你说他乐不乐？我们能想到这个地方，才真正懂得他是究竟路。我们在旁边看到他苦啊，在社会上年老了没有人照顾，啊，没有好的生活环境，在寺庙门口、寺庙附近，啊，你看着住在那个地方，念阿弥陀佛。你问他，还痴痴呆呆的，问他，他回答你阿弥陀佛。问什么都是阿弥陀佛。我的眼目当中，那是佛菩萨实现的。什么叫老实念佛？什么叫万缘放下？你看他万缘放下了，老实念佛，他在这做榜样给我们看。这个世间事全放下了，好像与他不相干。他只会念佛，啊，这个卦谱里头举几个例子，列入文明的福，文明发心，文明的人啊，这三句里面，前面两句容易懂啊，文明的福，这个福得在阿赖耶里头，阿赖耶落下佛名号的种子，不定什么时候有因缘，这个种子起作用，起作用是什么呢？你也念阿弥陀佛了，或是有意，或是无意。啊，阿赖耶识里头有佛的种子，没有佛种子，不会有佛的名号冒出来。啊，得福。第二句比第一句的意思深，不但得福，他发心了，发什么心？发求生极乐世界的心，
啊，这当然对象是修净土的同修，常常把佛号忘掉了。啊，看到这些阿公阿婆手拿着念珠，佛号不间断，把心愿之名提起来了，的文明发心啊，这个心是好心啊，要常常发，把它养成习惯，时时刻刻都发这个心，这一生当中决定的生净土。啊，文明的人留着以后再说。啊，这三种人，三种人里头有无生法人。这个意思就是说明，念佛成佛了。无生法人是什么人？大乘经上常说的，七地以上。啊，十地菩萨他第七地，这位置高啊，上面是八地九地十地，再上就是等觉，就成佛了。举例如来果地很近啊，不远了。啊，所以文明不容易啊。十方众生文明，习皆安稳，得种种真实之力。是云：安稳得大力。这是经文的第二句。这个地方的话，句句都是真实话，没有一个字是骗人的，是假的。啊，十方众生闻佛名号，你怎么会闻佛名号？当然，现在住世的佛菩萨，他为我们介绍啊，讲经教学就是介绍啊，把佛的殊胜名号介绍给你，让你能念的知道称念。啊，得种种真实之理，这里头种种真实之理，所谓真实，就是殊胜的善心功德，这个功德保证的往生极乐世界。叫真实啊，没有办法帮助你往生，就不叫真实。帮助往生里面无比殊胜的，就是佛号不间断。你看阿公阿婆为什么一天到晚佛号不间断啊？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，一句接着一句不放松啊，不管你问他什么话，他回你都是阿弥陀佛，好像他除阿弥陀佛之外他不会说话。真感啊，
啊，这叫安稳得大利。世间人得大利不安不稳呢、啊。念佛人得大利是安有稳。啊，这个大利是真正大利。啊，不是世间一切法，真实大利。往生极乐世界，到极乐世界成佛去了。啊，这叫大利了。我们往下面看，设佛大士闻名得意，感恩图报啊，故广修供养，无有谢卷啊，这是种种供养中。那么我们看到这些念佛的阿公阿婆，他用什么供养？就用这一句佛号供养。啊，你看到他在念，你听到他在念，念念佛号到我们自己心里去了。这是种种真实之力啊！他在那里跟法师讲经说法，有没有两样？没有两样。法师讲经说法，是把这个事情讲清楚、讲明白，让你发起信心。幸运之名，这些阿公阿婆呢，他不要讲，他做出榜样，做出来给你看。那法师讲经是言教，言语在教人、劝人，这些阿公阿婆是身教，我做出来给你看，身行言教啊。身行那一种功德比言教还要殊胜。啊，如果我们遇到，以前不知道啊，现在明白了，那这真修行人，大修行人遇到怎么样，我们对他致敬，怎么致敬？恭恭敬敬站在旁边听他念，念一分钟，念三分钟，念五分钟，再离去。啊，这个时间不长，在这接受熏习，我真正看到了。感恩图报，感谁的恩？感佛的恩。我在这里认真的听，受他的感动啊，这也是报这些念佛阿公阿婆的恩德。他启发我，提醒我，我自己念佛，跟着他一起念。啊，感佛之恩，感菩萨恩，感祖师大德的恩，感现前因缘的恩，故广修供养啊，无有谢卷。
现时现代，倦时疲倦，欢喜供养。啊，一切供养当中，法供养为最，没有比法供养更殊胜。啊，我们站在这些阿公阿婆旁边，念三分钟，念五分钟就发供养。那我们劝导初学的念佛人、修净土的朋友，把这些例子详详细细给他说明，帮助他增长信心，帮助他慢慢悟入念佛功德不可思议，养成一种喜欢念佛心，要欢喜，啊，欢喜念佛心，这功德大了，啊，所以种种供养当中，有财供养，有法供养，啊，两种供养都有。普贤行愿品曰。行愿品里面说的，助供养中啊，法供养最。所谓如说修行供养啊，这下面列举了几个如说修行。经上怎么说，我们就怎样做。这就是如说修行，要听经，不能听谣言。啊，这个几十年来，我在国内外见到很多有附体的，常见的，有服软的。有卜卦的，还有做梦的，啊，我见的很多。啊，有些传递佛菩萨开示，有些传递是灾难的预言，能不能相信？不能相信。我在初学佛的时候，那个时候，我的老师张家大师，有一次我向他老人家请教关于佛卵。小时候我住在福建啊，建瓯。福建孵卵的风气非常兴盛。每一家祖宗牌位的上面都挂着这个孵卵用的这些道具。啊，有问题，疑难杂症问题来的时候，就把它请下来，铺上沙盘，这个栏就可以写字。啊，我们那时候上小学，十一二岁的时候，啊，看到这个很奇怪，我们站在旁边看沙盘里面写的字，我们都认识。规规矩矩，公公正正的，啊，谁来扶呢？都是在街上临时找来的。那个时候是黄包车夫、苦力，啊，挑水的、卖柴的，都是不认识字，干这些粗活，生活非常辛苦，把他们请来。让他们把工作放下来，来孵卵。
大概也供养一点红包给他，啊，他也很乐意，啊，真不认识字，没有灵赋的时候，他不会写字，啊，写的挺好的。我们看到很多相信啊，要不然他怎么写出来？可是我学佛那个时候在台湾，台湾也有暖坛，有同学带我去看，我就看了，他是一个人扶，叫乩童啊，别人扶不出来，只有乩童。佛兰说那个速度之快啊，像写草书一样，我们在旁边看了一个钟点，一个字也都不认识，这个我就不相信，很难叫我相信。我把这个事情向张家大师禀报，大师就告诉我，这就有灵鬼附在这个轮胎上，不是佛，不是菩萨啊，就告诉我，满清的亡国就亡在轮胎上，慈禧太后相信着，遇到疑难杂症都请教祭坛啊，依教奉行，到最后亡国了。你找谁？你找不到他，他走了，你没办法追究他，他不负责任，吃亏上当的是慈禧太后啊。慈禧太后之前，那个时候满清政府历代的帝王有疑难问题的时候，都召集他的大臣，尤其是儒释道三家的学者啊，我们一般讲高僧大德了，向他们请教啊，只有慈禧太后把这个制度废除了。他遇到困难的时候，一定是驾机不乱啊，所以这一类还有附体啊，做梦很多。啊，能不能相信？不能相信。有智慧可以参考，有些他说的有道理，有些说的没有道理，决定不能全听，少份可以做参考资料，不能完全相信他。在今天这个时代，这种事情到处都发生。学佛，佛是智慧的，这不是智慧。一定要认识清楚。啊，那么这些遇到了，最好不要接触，离开，不要去看热闹，啊，不受他干扰，这就对了。啊，释迦牟尼佛往生的时候，灭度的时候，
对后世学生弟子们教导的，是教给我们佛不在世之后，第一个一法不一人，法是经典，经是佛说的，经的注解都是祖师大德所说的，没错，一法不一人，一义不一语，啊，一佛讲经的大意意思，啊，不以语言，语言文字不重要，内容重要。这很要紧啊！啊，叫我们一了义，不一不了义。什么叫了义？真正能帮助我们了生死出三界的，这叫了义。啊，未必能帮助你脱离六道轮回，证得无上菩提，那就是不了义。所以要一了义，不一不了义，最后一知不一识。啊，智是智慧，要有智慧去判断、去认识，不能感情用事。啊，不能被这些妖魔鬼怪迷了，那就坏了。这是我们不能不知道的。啊，这一类，我是年轻的时候好奇，啊，张家老人详细告诉我，啊，明了这些真相，不受他干扰。啊，这一类事情很多，外国都有。啊，所以这就是如说修行供养。我们要把学习的东西，现在讲做分享，给大众报告。啊，做分享，大家都得佛法殊胜的利益。啊，修行是供养里面非常殊胜的，我真干啊，这是报佛恩，真正报佛恩，真是供养。啊，下面利益众生供养，利益众生最重要的法布施啊，欢喜为别人演说，自己做个好榜样给大家看，这个重要啊！要把佛经上所说的变成我们的生活，变成我们的思想，变成我们的行为，这真重要啊！摄受众生供养，摄受有四学法，特别是现在这个时代，最重要的是宗教团结啊，宗教与宗教之间要互相往来，用什么方法？我们就用四种摄受的方法，佛教的啊，我在1999年在新加坡
把新加坡九大宗教团结成一家人，做得非常成功。啊，那时候挺热闹的，每天都有活动，那九个宗教啊，啊，每一个宗教活动，我们大家都去参加，都去庄严道场，啊，九个宗教你都看到，都派代表去参加。啊，那个时候，新加坡有一位高级部长曾思森先生，啊，他来访问我，问我，你用什么方法把宗教团结起来？新加坡的宗教联谊会50年前就成立，我去的时候是第50年，每年只有过年，这些宗教的领导人大家再一次吃一餐饭，然后就没有任何活动，啊，就个个不相往来了。那我在新加坡住的时候，把这些宗教团结，每个星期都有往来，天天都有往来，啊，宗教真的变成一家人，啊，不仅是宗教这些神职人员，我们是一家人，信徒跟信徒之间也往来，有助于社会安定，有助于社会的和谐，所以政府非常欢喜。那部长问我，你有什么方法？我说我没有方法，释迦牟尼佛有方法。他很惊讶，释迦牟尼佛什么方法？四摄法，四种摄受众生的方法。啊，第一种布施，第二是爱语，第三是力行，第四个是同事。释迦牟尼佛教给我这八个字。啊，跟不同宗教往来，不同族群往来，就变成一家人。这个布施跟六度里面的布施意思不一样。六度布施是放下悭贪，目的是这个。这个布施不是的，这个布施是请客。你要跟他们大家都往来，要常常请客，要常常送礼，是这个意思，就人情。啊，所以我团结九个宗教，在新加坡第一次去拜访，啊，李牧原居士帮助我接洽，约定时间之后，我们一同去拜访，啊，拜访送一个大红包，啊，新加坡币10万块。那送给他干什么呢？每一个宗教都有慈善机构，啊，有些办医院，有些办老人院、幼儿园，啊，有些办学校，啊，多半是职业学校，帮助一些年轻人找不到工作，到那边去受训，训练成功之后，他们负责介绍工作。这些事业都是好事业，我们帮助他，啊，所以我们一共用了100万新加坡币，新加坡九个宗教就变成一家人。好啊，爱语不是甜言蜜语，真正对他爱护他们，这种言语就是我们接触谈话的内容，啊，是出自于真诚帮助他们，
发展，帮助大家团结，带给社会安定和谐，化解一切冲突，多欢喜啊！啊，力行行使我们的行为，日常生活行为，决定对他有利益，没有损害。啊，宗教与宗教之间最怕的是拉信徒。啊，不可以。啊，决定不批评，我们只有赞叹，没有批评。啊，只有劝告，啊，没有拉信徒。我们有活动，欢迎你来参加。啊，绝不是叫你放弃那个宗教来信我的宗教，这个不可以。啊，同事，我们所做的事业是共同的利益，对宗教有帮助。啊，对每个宗教都有帮助，对社会有帮助。啊，对国家有帮助。政府欢喜啊。啊，这是摄受众生供养。啊，下面带众生苦供养，活在这个世界苦啊！如果我们要怕苦，就不来了。那我们到这个世界来干什么？众生受苦受难，我也受苦受难。他们受苦受难是业力、业报，我这个这受苦受难是佛菩萨大慈大悲，应化在世间，在佛菩萨来说，就是前面所讲的四摄法，摄受众生供养，同事嘛。我们生在同样时代，同样的社会，接受同样的苦难。那在苦难当中照顾大家，帮助大家减轻苦难，这就对了。啊，勤修善根供养，善根能生善法的根。今天根有问题啊，总的来说，中国传统的文化确确实实是一切善法的大根大本啊。中国的大根大本是什么？第一个是孝，第二个是敬，从小把养成孝养父母啊，恭敬长辈啊，弟弟对哥哥要恭敬啊，哥哥比你大，对待年龄比我大的、辈分比我大的啊，要像对老师一样的恭敬。所以敬用老师做代表，孝用父母做代表，知道啊，孝顺父母，知道啊，奉师师长，这两个是根呐。今天问题出来了，根断了。啊，好的老师非常感叹。没有学生，学生不肯学，不是老师不教啊，学生不肯学。老师没有办法教他学，所以老师找不到学生，真正想学的人找不到老师。啊，学校的老师不教了，
第二个事情，我遇到了，亲身遇到的。我26岁认识方老师，方东梅先生，他引导我入佛门。他是一位大哲学家，在台湾是有名的哲学家。我那时候想学哲学，打听他，他是桐城人，桐城是我们的老乡啊。我是安徽庐江人，他是安徽桐城人，我们这两个城距离现在30公里，很近啊。没有人给我介绍啊，我才自己介绍自己。我写了一封信，写了一篇文章寄给他，希望他能答应我，我到学校里面去旁听他的课程，就这么一个愿望。自己试学年早，没念什么书，对于学术没有根底，我知道这个东西重要啊，没有机会学习，在外面这么多年，年轻的时候要靠自己去劳力，赚一点钱维持生活，非常清苦。方老师回了我一封信，要我星期天到他家里去见面，我们觉得有指望了。星期天到他家拜访他，问了一些家乡的状况，同乡嘛，又问我读书状况，我说初中毕业，说你有没有骗我？我说不敢骗老师。他说你写的信，写的文章，我们台湾大学学生写不出来，从这里来到怀疑。我说我确实是喜欢读书，但是没有在学校。都是自己学，也没有老师指导，所以很困难。基础扎得不深也不稳。老师就告诉我，65年前，现在65年前，学校先生不像先生，学生不像学生。你要到学校去听课，你会大失所望。我听到这个话很难过，老师完全拒绝了，我的希望落空了。所以当时自自然然的心里感到很难过，很沮丧。我们沉默了大概10分钟，老师开口说，这样好了，你想学，你每个星期天到我家里来，时间是上午9点半到11点半，2个小时。每个星期到我家里，我给你上2个钟点课。我这个哲学跟他这么学的。他给我讲了一部哲学概论，
最后一个单元佛经哲学。我那个时候很惊讶，我给老师报告，佛教是宗教，宗教是迷信，哪来的哲学？尤其是佛教，高级的宗教只有一个真神，佛教是多神教、泛神教，凡是这一类的宗教叫低级宗教。那个时候我脑袋里是这些东西啊，他怎么会有这些？老师告诉我，你年轻啊，你不懂啊。释迦牟尼是世界上最伟大的哲学家，怎么学哲学？要跟最伟大的哲学家学习。那佛经哲学是全世界哲学的最高峰，学佛是人生最高的享受。我如果不是跟方老师学这个，我跟宗教就没缘了，这条路就断掉了啊！那这一生会活得很辛苦啊，哪有今天呢？我这三个老师少一个都不行，都不能成就。啊，所以这个时候，我接受佛教之后，没多久就认识张家大师。所以，佛教的基础，张家大师奠定。我跟他三年，老人圆寂了。啊，他走的那一年，好像是68岁。我认识他，他65岁，我跟他三年。啊，这三年奠定佛法的基础。走了以后，我跟台中李炳南老师跟他10年，就是经书这些都在台中学的。啊，10年。啊，证明了老师一句话：学佛是人生最高的享受。我享受到了，所以对老师的恩德永远不会忘记。啊，师徒如父子啊！啊，老师教我那么长的时间，我没有交一分钱的学费呀，人家补习还交学费的。老师没有收我的学费啊，教得很认真的，很周到啊。啊，所以师生是个缘分。啊，为什么说学校里教学出问题？那就是学生不想学，老师不能教，教了没用处。但是老师又必须上课，为什么？他的生活来源就靠这点薪资，靠这些钟点费，收入并不丰富。啊，学生不想学，真正教的老师，学生都走了。啊，学生都欢迎老师给他们讲故事聊天。考试的时候把题目告诉大家，每个人都很好的分数。所以学生上了大学了，目的是什么？
目的是拿文凭，将来在社会上找好找工作，为这个，老师为生活费用。所以一个不肯学，一个就没办法教，想教没法教。我这一个人想学，还来家里教，那感人呐。那现在65年了，今天学校怎么样？比从前下坡，没有改进的。那学生，中国学校我不知道，外国的大学我上了几堂课，啊，怎么样？学生的兴趣大概只有10分钟，前面10分钟他专注着，做得像个样子，10分钟之后，眼睛就窗口就看别的了。心不在焉，那怎么教？啊，所以我在学校，我很乐意跟教授们举行座谈会。啊，我们来交流，讨论一些问题。啊，学生我不愿意去上课，我们时间不浪费在那。真难呐，一年比一年困难了。啊，所以我想20年之后，大学里可能没有教授了。那想学中医怎么学法？可能要用光碟。为什么？教授的水平一落千丈。啊，教授的水平下降了，学生的水平当然往下跌落。啊，如果没有教育，没有把人教好，这社会的动乱麻烦可大了。中国老祖宗有智慧，有道德。啊，学习上告诉我们，建国君民，教学为先。你做过国家领导人，你想把这个国家办好，第一桩大事就是把学校办好，问题解决。啊，我在马来西亚，啊，现在这个首相跟我是老朋友，啊，纳吉首相。他在当首相没多久跟我认识了，第一句话问我，他说法师，我很想把马来西亚治好，有什么方法？啊，我就告诉他，中国古人有言，建国君民，建国是建立政权，君民是领导老百姓，什么最重要？教学为先，我就教在这。你能把教育办好，把人都教好，你什么问题都解决。啊，中国5000年的文化到今天还不衰，还没灭亡，靠什么？就靠教育。啊，在全世界，外国人研究文化史的人都知道，中国之所以没有能灭亡，完全靠家庭教育，他加了个家庭。啊，中国的家庭教育好，但是现在中国家庭教育没有了。中国过去是大家庭，啊，我这一生，我们家庭是大家庭，但是在我出生，家就败了。所以我们家的大家庭我没见过面，没见到。
啊，老家房子没有了，那块地还在。啊，不算太大，大概就两进顶多三进四合院。啊，所以这个家庭不是大家庭。啊，大家庭，人口至少200人以上。啊，一般普通家庭300人，家庭兴旺的600-700人。你想想看，这么多人住在一起，要没有规矩，哪行吧？那就乱了。所以家有家道，有家规，有家训，有家学，有家风，啊，有家的事业。它是一个社会组织啊，家庭是对内共产的。实行共产主义啊，不是对外的，对内的啊。一个家，任何人不管从事哪个行业，赚的钱除了你生活之外，都要归公啊。由家来经营，家多半是买土地、买山林啊，重视于农耕生产啊。家是一个人一生的保障啊！你求学，你有这么大家庭没有问题，你的父母没有钱交学费，家给你交学费，与你父母相干，将来老了退休，家养老啊，养老是享天伦之乐，中国老人快乐啊，放下工作了，你说儿孙满堂，一个大家庭，小孩总有70-80个，啊，这么多小朋友在一起欢喜啊，家学就是私塾，所以教学为先。中国古代把这个教育，啊，教育是由家庭负责任。政府是考试啊，现考秀才，即学位的名称，秀才；省考举人，殿试啊，就是中央政府考，皇帝做主考官，叫进士，这最高的学位啊。考取之后，国家有学校啊，有太学啊，就像现在党校一样，培养各级干部的，你就考取之后进入这个学校，这个学校毕业之后，国家分发你啊，从县市长啊到中央的官员都有，就是各级干部为国家服务啊，拿国家的俸禄。所以学校重要啊，叫什么？叫伦理，叫道德，叫因果，叫圣贤教育。圣贤是智慧啊，智慧经验是从圣贤教育啊，就是中国第一大丛书四库全书。四库全书分四大类，经史子集，经神仙教育，史是经验啊，历史上的宝贵的经验提供你的参考啊，子书是专家学者他们留下来的著作啊，集那是文章、诗词、歌赋，属于这一类的。啊，那么现在这些东西都存在啊，
但是没有人去读了。为什么？学校不教文言文，大家不学文言文，这问题严重。怎么办？我们不能不感谢老祖宗，不能不尊重老祖宗。老祖宗看到我们不肯干，他去找外国人来干，这真难得。现在欧洲许许多多国家在学习汉字，学习文言文。瑞典的汉学家在中国住了多少年？精通中国的文字学。他回去的时候告诉我们，汉字不能改，文言不能废，经书必须读。他回到欧洲就干这个。他在欧洲叫什么？叫中国文字学，叫说文解字，叫声韵。教文言文，他真干了。换句话说，中国这边灭了，没有了，外国那边起来了，一样的。这是老祖宗的安排，我们感恩的。老祖宗有智慧啊！如果中国文明要是消失了，那是整个人类的黑暗，黑暗时期。所以欧洲现在是中国文日，学中国语文。这是我们讲到代众生苦，特别是现在这个时代，要拯救文化，文化比什么都重要。只要文化在，过往都没关系。元朝蒙古人统一中国，清朝满清人统一中国，都是外族。这次最后呢，最后都被我们同化了，都变成中国人了。所以只要文化在，这个国家会兴旺；文化不在，这国家会灭亡，会灭得很惨。不能不知道。下面，勤修善根供养。善根能生一切善法，不贪不嗔不痴，叫三善根。一切善法就从这生，一切恶法就从贪嗔痴生。所以贪嗔痴是三个恶，三恶的根。不是三善，反过来就是三善。那么这些东西，伦理道德，这一次这几天，应元成老师在此地讲中药，善根呐，中药是儒家的善根呐，根之根呐，大学是善根呐，大学讲方法，中庸讲理论，这个道理应用在生活上，应用在工作上，应用在处事待人接物，就是大学。中庸之道，这个文化
不仅完全是中国人，全世界的人都有份。你看中国老祖宗古书里头开口闭口讲天下，没有讲国家，那个心胸多广阔啊！所以中国文化是全人类的文化，真的，只要是生在地球上的人就应该学习啊！二十一世纪很多人说中国人的世纪啊，确实有一些外国人害怕，为什么？过去欺负中国200年了，今天中国起来了，怕中国人报仇，这真的不是假的。中国人会不会报仇？不会啊。所以今天我们要大量流通群书之药，那为什么？化解这个疑惑，这个顾虑啊，让全世界真正能够变成一家人啊，宗教真正能够团结在一起，不分彼此啊，就是不同的宗教的目标，宗教的目标完全相同。外国人叫天堂啊，佛教极乐世界，原来极乐世界就是天堂，天堂就是极乐世界。你真上天堂了，我到极乐世界了，到那里一见面，哎呀，你来了，你怎么来的啊？才知道原来是一个地方两个名称呢。啊，我们叫阿弥陀佛，他们叫上帝，原来上帝就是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就是上帝，一个人两个名字。这是现在西方人很欢喜，他有这个思想，我一说他们都赞成，那都不反对啊，所以宗教可以团结。我们在新加坡做了十几年，很成功，现在澳洲也做成功了啊。这一次我欧洲人谈这些问题，我相信他们很短的时间宗教会团结起来啊，大有助于化解冲突，带给世界安定和谐。好事通通要靠教育，通通要靠中国传统文化啊。所以我们想着要把群书之要翻译成世界上各个不同国家的文字啊，现在已经翻成的有8个国家啊，有英语、法语、德语、西班牙语、俄罗斯语啊、日语、韩语啊，南方有印尼啊，印尼是属于马来民族，所以有马来文字的翻译啊，这边还有韩国的翻译啊，所以越来越多了，大家都看，大家都依这本书来学习，所以中国人统一全世界是文化统一啊，不是政治，不是军事，也不是经济贸易，也不是科学技术，是文化。说穿了，就是群书之要来统一全世界。啊，大家都欢喜，大家都读这本书。啊，思考问题都以它做标准，就对了，问题就化解了。善根的
啊，群书之要是现代社会的善根标准。啊，下面不学菩萨业供养。什么叫菩萨业？业是事业。菩萨，什么叫菩萨？张子说得很好。张子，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，为往圣继绝学，为万世开太平。这是菩萨啊，这个人真正发心，牺牲奉献，为整个人类谋幸福，为国家民族的发扬光大，不为自己，这是菩萨啊。为自己是凡夫，是众生，凡夫只知道是自己，菩萨不是的。菩萨认识整个宇宙是一体啊，一切众生是一体。所以阿弥陀佛在哪里？每个人都是阿弥陀佛文殊普贤在哪里？人人都是文殊普贤，只要他发心，舍己为人，就是菩萨。菩萨的事业就是教化众生。啊，佛的事业也是教化众生。释迦牟尼佛为我们实现，是教育。那我们就知道了，佛菩萨的事业是教育。啊。佛陀教育叫菩萨事业啊，其他的宗教教育行好得很，这两个字宗教啊，宗你看看它什么意思，学过说文解字就懂得教是什么意思啊，一般字典上大家能看得到的总有三个意思，主要的、重要的、遵从的，这叫宗啊。教也有三个意思，教育、教学、教化，这两个字连起来什么叫宗教？宗教就是人类主要的教育，宗教是人类重要的教学，宗教是人类遵从的教化啊，尊是尊重，从是崇高，至高无上啊。宗教教育能够带给人类幸福，就方老师教给我的人生最高的享受。人生最高享受不是地位，不是财富啊，释迦牟尼佛是王子出身，他舍弃王位不要了啊，出家做个苦行僧，那是什么？人生最高的享受。啊，他办学，他是为我们实现30岁开悟，开悟之后就开始教学。落叶缘教无必求啊，讲经这个系列叫阿含啊，阿含的意思就是我们今天讲的小学，佛伴小学啊，多少年？12年。现在我们的小学16年，佛陀的小学12年，
啊，十二年结束之后继续办中学，中学叫方等，方等是八年，我们现在中学也是六年，初中三年，高中三年，六年，佛的中学八年。啊，佛的大学呢，讲般若智慧，完全讲智慧，时间是22年，菩萨了。啊，大学是菩萨，中学、小学，中学里头有菩萨，有阿罗汉，小学里面是阿罗汉。啊，小学毕业叫阿罗汉。啊，中学毕业里头有阿罗汉，有辟支佛，有菩萨。啊，最后八年讲法华，法华是研究所，把这大学里面的学生统统提升到最高的学位，博士学位，菩萨，菩萨就等于博士学位。你要把它搞清楚了，把它说成迷信了，这多冤枉啊！话不能随便乱说，不搞清楚，说了都有罪，犯罪自己还不知道。啊，我在26岁以前，就是完全不知道啊。啊，人云亦云，把宗教看作迷信。排斥宗教，反对宗教，啊！以后搞明白之后，要五体投地。佛教搞明白了，其他宗教也搞明白了，通通是佛菩萨大慈大悲。那个时候交通不方便，人老死不相往来，怎么样教人？菩萨教学，那就要化身到各种不同地区、不同的族群，应付不同的程度，啊，所以才有这么多宗教出现。那结果呢？原来宗教是一个。那现在可以火起来了，啊，现在交通方便，资讯发达。啊，过去从香港到英国坐船坐2个月，啊，现在飞机12个小时。所以应该再团结成一致了，别不必再分了。啊，就现在西方人非常热衷传统文化，中国传统文化非常热衷宗教团结。啊，我们在新加坡做的，快20年，18年。啊，在澳洲我们经营的时候有13年，啊，都做成功了，非常难得。啊，今年我们还有意思邀请联合国的大使到图文巴去参观，啊，希望把这桩事情在国际上宣传。啊，你看这个城市14万人，小城14万人，80多个种族，100多种语言，10几个宗教，大家生活在一起像兄弟姐妹一样。啊，确实展现出大同世界。啊，这个榜样会很有作用。啊，先让各国大使的参观，介绍给他们，让他们的时候有兴趣来看看，到图文巴来参观，来学习我们是怎么团结的，
啊，是怎么样变成一家人？啊，放弃自私自利，起心动念都为整个居民、城市居民着想。啊，我们希望把这一个城市扩大到一个省，扩大到一个国家，扩大到全世界。啊，非常认真努力，这落实群书之要，落实中国的五伦、五常、四维、八德。啊，落实宗教里面的戒条。啊，跟经典圣人的教训，我们通通要学，学自己的宗教，也学别人宗教，通通学。啊，宗教的典籍很多，我们编一个360，就是把宗教里头重要的经义，啊，写360小段，我们就学着。将来这360印成一本宗教圣经啊，我们学就学这本就够了，里面什么宗教都有啊。这是菩萨业啊。下面不离菩提心供养，菩提心是根，菩萨业、事业是枝叶，是花果。啊，所以菩萨业从哪来？从菩提心来。菩提心是真心，希望大家都用真心，不要用妄心。菩提心每个人都有。啊，什么是真心呢？不自欺是真心。啊，我不欺骗我自己。同样，我也不欺骗任何一个人。这就是菩提心。在大学里头，诚意真心就是菩提心啊，真诚非常重要，做人要真诚啊，对自己、自己的生活，生活在真诚心中，生活在真诚的事业当中，这个人叫行菩萨道啊。菩萨的结果是成佛，尤其我们修学净宗，净宗的目标是极乐世界，是亲近阿弥陀佛，发菩提心，行菩萨道，必定得生净土，一丝毫怀疑都没有啊，肯定成就啊！啊，这一生为谁？为地球上苦难众生，不为自己，自己什么都放下了啊，善恶两边都放下了，一尘不染啊！众生因为没放下，所以感到很苦，我们做出放下的样子给他看，让他来模仿，让他来学习。啊，他要能放下，很快就切入。啊，我们不做一个榜样，人家怎么学法？啊，新加坡我在那做，一年做成，为什么？中国人多。中国传统文化的影响还在，
所以一年可以做得成功。那我在澳洲，在澳洲我到图文巴，图文巴这个小城完全是基督教，是澳洲基督教的大本营，没有其他宗教。我到那里去就看中这个地方，很多人都问我，你怎么敢到那里去？你到那里去，你将来怎么活？我说我们的生活不依靠当地信徒啊，这就敢去了啊。我们生活来源从哪里来？从全世界各地方来啊，他们寄点钱给我，我们外头人多啊，每个人寄一点点我们就够用了啊。这是这些年来我们在国际上云游啊，讲经教学，跟许许多多同学结了善缘啊。那么今天14个年头过去了，图文巴成绩表现出来了。最近这个3年，我们的市长都到联合国做报告啊，带着10几个宗教的领袖组成一个团参加联合国的活动啊，像与会的这些大使代表们说明我们在图文巴做了些什么啊，今年成熟了，邀请他们亲自去看看，去考察啊，希望能带动团结全世界的宗教。这是菩萨事业，要用菩提心去做。啊，经上又说，如是修行是真供养啊，信愿持名，求生净土，是最真实的供养。那菩萨以文明故，乃能于上述种种供养中精勤修持，而无懈怠与厌倦之心。这个很重要，这经文的最后一句，勤修无懈倦啊。为什么？菩提心就喜欢帮助苦难众生，帮助他们回归自信，回归自信就成佛啊。其实佛教讲的透彻，讲的深，讲的远，其他宗教都讲到啊，没有讲到成佛的境界，有不多不明显，我们看得出来啊，讲声闻缘觉的多，菩萨比较少啊。我们现在要帮助他，帮助他提升，从声闻缘觉提升到菩萨，再从菩萨提升到圆满的佛陀。那么呢，能，只要他能相信净土法门，个个都能在一生当中成就无上道。
啊，如果不是从这个法门，那真的有困难，那不是假的。啊，这个法门无比殊胜，所以这个经呢要细讲。我这次讲的比较详细，我也不知道用了多少时间。啊，前面三次我是有限制的，一年讲完，时间是1200个小时。啊，这一次大概讲了超过一倍了，说的细。啊，而且着重在行门。我们学了之后，如何变成我们的生活行为？怎样把这个经教会？在家庭落实，在工作里头落实，啊，佛化家庭，真正是幸福美满。啊，落实在工作，落实在社会，啊，落实在工作，无论你从事哪个行业，你的工作会很顺利，有前途，有发展。啊，赚钱记住要会赚，钱从哪里来的？钱从布施来的。聪明智慧从发布施来的，健康长寿是从无微布施来的。啊，佛教给我们，人都喜欢有财富、有聪明智慧、有健康长寿，都要啊。但是他颠倒了，他所干的是这三种损失。他就错路了，啊，财布施的财富，法布施的聪明智慧，无为布施的健康长寿。你为什么不修这三个因？修这三个因，很快就得这三个果。啊，所以要懂得这个道理。这也是张家大师早年教给我的。啊，我们刚刚接触的大概是第三次、第四次。啊，老人看出我命里头很苦，没有财富。啊，有一点聪明智慧，没有寿命。啊，短命，寿命只有45岁。他说的一点都不错，啊，教我修这三种，延年益寿啊！真的不是假的，我一教奉行。啊，我一个人在台湾，没有负担。啊，所以活得很自在。啊，有多少钱，统统把它布施掉。啊，一两年之后呢，收入就会多一点，多就多施。啊，生活尽量节俭。我记得我在修行过程当中，啊，那个时候没有出家之前，我一个月的生活费用不超过150块钱，台湾钱。啊，最节省的一个月份，我只用了8块钱。
越施越多嘛。布施了65年了。啊，我特别喜欢帮助别的宗教。我们带头，他们有困难，我们帮助他，主动去帮助他，不必等他来找我。啊，表示诚意。啊，所以宗教团体里面，我们处得非常好，真像兄弟姐妹一样。啊，能够把财看破，能够把财通用，我们大家分享。啊，我不分享他的，我让大家分享我的。大家对我们相信，我们对他没有目的，没有企图，诚心诚意帮助他们，希望宗教互相学习，希望化解矛盾，化解冲突，啊，带给社会安定和谐，让所有的信徒知道我们是一家人。学哪个宗教都好，绝对不要说这个不好那个好，都好啊，决定不许可背弃那个宗教学这个，决定不可以的。那、啊、跟他讲啊，他信上帝，上帝就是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就是上帝，你在那向神上帝跟我们见信阿弥陀佛是一个人，两个不同的名字，何必计较？他心就定了。啊，心只要有安定，问题解决了，宗教与宗教之间矛盾化解了，冲突化解了。啊，真能做到互相帮助，互助合作。啊，你会做到越做越欢喜，越做越快乐。啊，我还有个愿望，在能力许可之下，我希望的时候，这个小城要建一个大讲堂啊，宗教教学大讲堂，每个宗教都在这个地方上课，像大学一样，你想学什么东西都有人教你啊，每个宗教都有，每个宗教设一个办公室啊，讲堂课室教室公用的啊，你今天要讲什么东西通知我们，有多少人参加，给你多大的讲堂，到这里来告诉你，你到第几号讲堂去，这样好啊，天天见面就真变成一家人了。人就怕不见面，不见面互相猜疑，越猜越火，造成误会，由误会产生灾难。啊，要怎样化解？密切往来，什么都化解，问题全解决了。啊，所以人跟人接触太重要了，不可以不往来，不可以不接触。啊，常常往来，常常接触。啊，常常在一起交谈，都变成好朋友。啊，所有疑难的东西都在谈话当中、聊天当中解决了。
啊，这个很重要。我听说，图文巴十九个宗教团结了，我非常欢喜。啊，我买了一块地，面积大概有100多个英亩，耕地。买来干什么呢？庆祝宗教团结，送给宗教。这块地是所有宗教共有的，大家有的。啊，将来给农夫去种。收成怎么分发呢？你宗教里头有多少信徒？我们按这做成百分比，那基督教最多，大概70%，那收成70%给你们。啊，佛教很少，但是还有比我们更少的。啊，佛教大概是人不多。啊，我相信大概只占3-5%吧。啊，就算5%吧。那么这些粮食种在上，我们分5%，按照这个很公平。每个宗教都欢喜啊！啊，这个土地，每个宗教派个代表，组成一个管理委员会，大家管理。啊，我送给他们的，再有能力，我建一座大讲堂送给他们，让他们的活动都在一起。啊，他们自己小道场是他们的家，办活动通通到这个大会堂来办。好啊，宗教里的这拉杂问题全部解决了。啊，所以后面这一句，勤修无懈倦。以上皆因佛号功德不可思议，归结到佛号。证明佛号功德不可思议。啊，因为一句佛号念久了，会帮助你开悟啊。这些点子从哪里来的？都是念佛来的，佛力加持的。啊，必须要知道。好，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学习到此地。